这个就不行了哈。不要那个，我弄了半天不好蘸，这个刚好蘸一下。嗯，很好，谢谢杨老师。不用客气，不用。明天我就把它那个放到楼下，他们那个 maintenance 会把它送到剧院去。好极了，对。我接受，就是临时抱佛脚，真是临时抱佛脚。你做你的事情啊，我能做一点事情，我高兴。不要，哎呀，你多辛苦。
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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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Thank you.
了。